华财经台。欢迎收看亚洲期王，我是曾英杰。台北股市现货以及九月期指今天出现一个开低走高盘，但是呢现货中场仍然跌了5点，九月期指部分呢跌了7点。亲爱的投资朋友，在这一波行情啊，从8月28号一路到今天，指数涨了几点？7700，涨到今天8200，涨了500多点。我想一定大有人在。什么样的人？空单到现在呢，只好等待明天结算的投资朋友，或许你就是其中之一。那么明天呢，刚好呢，就是呢九月期指的一个结算日。结算完毕之后，接下来就是10月期指了。在这一波行情呢，你有受伤的，特别是受伤惨重的，空在7700、7800、7900、8000的这些人，接下来的行情你到底想不想要东山再起？我想这个答案一定是肯定的。只要你在这市场里面，你当然会希望把这一波所输掉的从十月期指把它给讨回来，对不对？那如果你有这样的心态的话，你接下来你就要仔细的去挑选一个正确观念正确的分析师来帮助你哦，观念正确的分析师来帮助你。为什么要挑个观念正确的分析师来帮助你呢？因为观念正确成为赢家，它就是必然的结果。我们会直接呢用今天的操作来告诉这一些呢这一波行情受伤的投资朋友，为什么我曾英杰呢会是你的人选之一。为什么？请你仔细看一下我们的操作，你就会明白为什么我能够让你在十月期指把失去的一切给要回来。我凭的是什么？直接看一下我们的操作。当然在看我们操作之前，回顾一下今天整个行情。今天最低呢就是开盘的时候出现8209，而开低之后到了尾盘呢，它又往上拉，最高8244，在1:44收盘前一分钟，整个高低点的一个差距今天只有几点？只有33点的一个空间哦。虽然说今天的这个区间不是很大，但是刚好透过今天这个整个行情呢，我要从我的实际的一个操作呢来告诉你我凭什么能帮助到你。当然同样的，我们还是要来回顾一下前情提要。什么叫前情提要？昨天讲过了，每一天我都会在节目上告诉你我们前一天所做的任何部位留了什么单，都会做一个清楚的追踪跟交代。这昨天呢，我在节目上告诉你昨天整个开高走高嘛，这边拉近一点，昨天的指数整个继续往上涨，好，我们的波段指标再度翻多。那再度翻多之后呢，我们昨天的行情里面，我们呢就顺随着所我们的5分钟指标以及我们的支撑点位去做了2笔多单。那我们的一笔单就是2口。昨天整个收完盘之后，因为我们的指数呢必须要有获利50点以上我们才会留仓续报，那昨天呢这2笔单呢没有一笔呢有超过50点以上，所以我们昨天呢整个是4口多单整个当冲掉，一共涨了172点。但是由于波段指标站在多方，我们呢请家族成员去留九月期指的里面的一个选择权，它叫8250的买权续报当中。那今天这些部位呢，哦，包含选择权我做了什么样的处理，我也会很清楚的交代。那最重要的是今天的操作里面，我刚刚节目一开始就说了，为什么你接下来所要找的分析师呢是必定要是一个观念正确的人，因为只有观念正确你才能成为赢家。你别在那里笑想说要找一个哦看盘看多准的人，那是不可能的事情。因为我说过任何人啊，不管你是用指标也好或是跟任何人也好，每一个人都一样，都会有看对行情跟看错行情的时候。怎么可能有人永远都看对？那是不可能的事情。重点是什么样叫观念正确呢？看错的时候这个部位该怎么处理，看对的时候部位又在 该怎么处理，这才是你所要去注意看这一位分析师他的一个操作的一个方式哦，也才能够成为呢你信赖的一个对象。直接来看一下今天整个盘势，它开低走高哦。在今天开盘的时候，由于它开低哦，由于它开低，所以我们的五分钟指标呢，当然我们的波段指标是没有翻空，但是我们的五分钟指标率先翻空，所以我们跟着五分钟指标今天有做了一趟空单，
那这笔空单它是赔钱的哦。那既然是赔钱，你可能又会问说，老师啊，你在做也赔钱，凭什么能帮我？请你把我所有的操作看完之后，你就会明白为什么能帮你。来，你今天早上九点的一个call讯，我们今天五分钟指标它率先翻空，我们请家族成员呢在8216附近直接试驾做空，哦，直接试驾做空，停损35点。那这笔单很显然它是做错的，因为各位可以看到尾盘它是拉上去的，尾盘它是拉上去的。但是重点来咯，这个地方我既然做错了，我凭什么说我能帮助你？请你耐心的来看下去。如果把今天的这个行情把它给放大的话，如同这一波行情从7700涨到8200，很多人不是空在7700、7800吗？那如果把它缩小成今天的行情，就打比方说，这里假设，哦，虽然是8216，我们把它当作是7700的话，为什么我能帮助你？重点是出现在哪里？我能帮助你的原因就在于我们的操作观念一定正确。怎么个正确法？你来看这笔单8216，我虽然空的不是很理想，而且确实它是停损，是赔钱的。但是在9:24的时候，我说我做错单，我会应对。这也就是为什么能帮助你的一个重要的原因。你看哦，9:24，我请家族成员直接在8226附近试驾，反手做多啊，反手做多啊，停损一样设35点。而且哦，这笔单如果家族成员不敢跟了，我还要告诉他们，这可能再度停损，没有办法接受的。至少你空单一定要试驾回补，不能让损失呢越来越多。哦，也就是说损失10点，你就要试驾回补，保持空手不做这笔单。做错方向啊，我能帮助你最大的原因就在于，我绝对不会凹单。我们试着去想想看，在这一波行情里面，如果你有看我节目的话，在8月28号那一天，其实一开盘呢，我是在7714啊，带着家族成员呢去做空。天哪，这简直是空在地下室。但是行情往上涨的时候，我们是不是在7730呢就直接反手做多？后来7800是不是在加码做多？7900是不是在加码做多？甚至于呢，到了8105、8135，我们还继续的在做多。后来因为整个波段指标曾经在8168去翻空，我们才将这7笔呢波段多单呢共计大涨1748点，整个给获利了结掉。我相信这一段时间你有看我节目都知道，我做单的一个方式做错了。第一个，我绝对不会凹单。哦，这一点就跟这一波行情的受伤的投资者有很大的差别。试着想想看，在这波行情里面，你空在7700、7800，明明已经错了，为什么会赔大钱？因为你犯了一个大忌，它叫凹单。我想你这一波行情空在7700、7800、7900、8000的，你会赔大钱的原因就是这两个字，凹单。那很显然就是观念错误啊。所以在10月期指，如果你想要东山再起的话，你一定要跟一个啊观念相当清楚、相当正确的人来操作，而不是要找一个哦像跨料卡准。我跟你讲，没一万霸柄准的，你听我意思吗？你要找是找一个观念正确的人。那我们虽然在8216这边的空单，我们损失两口，一口单损失10点，两口单损失20点，但是我们知道要小赔出场，接着开始反手做多。那你来看哦，今天到收盘的时候，所有的期指部位，哦，这是11:59发的call讯，所有的期指部位，我请家族成员最慢的全部用收盘价平仓。为什么？因为我明天开始我要做10月期指。那你来看一下观念正确到底能不能成为赢家。今天的收盘价大家都知道是8240嘛，我们早盘是不是空的不理想？但是是不是在8226就请家族成员要先回补，而且反手做多？那这里两口单是不是损失20点？但这边反手做多，因为你的观念正确，说在8240是不是再涨28点回来？今天是不是小涨8点？当然这个8点真的是不足挂齿，真的可以说是塞牙缝而已，真的不足挂齿。但是在这里啊，我就是已经告诉了你一个正确的一个观念，你试着去想一件事情哦。来，这个月啊，9月期指，如果你是空在7700、7800的话，行情呢不如预期的往上涨，你这个地方假设它7900，你把它给回补掉，你有损失没错，但是呢，到了结算是不是在8200这附近，你是不是等于至少没有赚赔的出场？你了解我在说什么吗？我相信你一定懂。而且你现在悔不当初，为什么当初呢没有去停损而要凹单？你一定非常后悔哦。但是这些后悔已经来不及弥补掉你的亏损。你接下来要做的事情呢、啊、
只要对一个观念健康的人来操作。在这波行情，我每天打开电视，每天都有人在喊空。哦，7800也喊空，7900也喊空，8000也喊空，8100也喊空，8200也喊空。接下来现在要告诉你，中秋节即将要变盘，行情要往下。那你认为这些人，他能帮助到你吗？他们的观念已经严重的错误，他们能帮助到你吗？这个是你所要思考的。他们为了空而空，那就算有一天让他们空到最高点，那我问你，你要付出多少代价？我们假设，我现在是假设，假设这波行情的高点，它会出现在8600，它现在8200空了，8300也空了，8400也空了，8500也空了，真的让它空到高点8600，你已经损失掉多少钱了？你干嘛想会这点？而我们绝对不会跟市场硬碰硬，今天空错了就空错了，不会跟他硬碰硬。8226我们就回补，损失20点，小赔没关系，可以接受。就像你这波行情，如果你在7700空的，如果你停损设大一点，设在7800，你把它平仓掉，7800开始做多，你能不能逆转胜？这绝对是可以的嘛。那为什么你没做到这件事而大赔？因为你整个观念已经糟经理啊，已经错误了嘛，已经成了赌徒了嘛。所以在这波行情里面，你看到我们今天的整个操作，这真的不足挂齿，小涨8点而已。但是重点是我在这个地方已经传递了给各位一个重要的观念：下一波10月的棋子，到底你要跟谁？你要跟的是正确观念的人啊，了解我意思吗？那我说了，观念正确，赢就是必然的结果。那选择权我们今天怎么带的？来，今天早上9:15，哦，因为这个8250买权昨天买的，我们今天请家族成员全部市价出清，而且我们转进了8200的买权。为什么要这样做？我等一下会解释给各位听。8250的买权昨天买进的，买在26点，我们今天9:15就市价出清，但是我们没有改变方向，我们还是一样去做买权，改买进8200的买权在40点。为什么要这样做？第一个，明天结算这9月的期权，850买进850的买权转进8200的买权，是为了要避免这个太价外。太价外的话，明天呢，只要它的结算价低于850的话，这一整串我们所买的买权全军覆没。可是8200的买权它还有希望，什么意思呢？如果说这个多头格局不变的话，它只要结算在8200以上的话，我们都还能够履约。好，甚至于如果说多头的格局没变，明天再攻一波的话，那这里就很有机会翻倍了，了解我意思吗？所以我们今天转进比较价内的是有原因的，我们要避免的时间价值让我们850的买权整个归零掉。所以今天转进8200的买权，那能不能成交？9:17，各位可以看到39.5，这个是台指098200的买权的一个报价明细。9:17，哦，我们转进8200的一个买权。好，我们各位来看一下哦，代表什么意思？我们今天40点买进的这个买权，到收盘的时候你来看，因为它比较价内，又拉尾盘，所以我们今天马上进场，马上买进，买在40点，收盘收在51点，代表什么意思？我们呢又做对了，但是这笔单还没出场，还不知道输赢。这笔单我有没有留仓？我有留仓，你来看一下哦。今天11:59，我告诉家族成员，今天不再动作，除了8200的买权部位，各位刚刚有看到了。我们其他的是不是棋子部位今天是不是小涨8点？是不是全部最慢收盘价平仓？明天是不是要转战10月棋子？那8200的买权，我明天打算去做一件事，叫拼结算。为什么要拼结算？因为待会你看我们波段指标还站在多方的话，你就知道为什么我还是一样坚持要做买进买权。那所以我们今天唯一留仓的就是8200的一个买权，明天转战10月棋子。好，这9月棋子已经结束了，你受伤很重的，你务必要跟上脚步。哦，那今天所讲的这些一样，我们遵循主管机关规定，亚洲棋网的节目内容完全分析指数涨跌点数，并非论述绩效点数。法令规范我们分析专业操作，绝非保证确可获利，因为金融市场风险报酬共存，过去绩效不代表未来绩效。我说在这波行情里面啊，投资朋友，你真的受伤很重的，你来看一下我们的操作哈。为什么说接下来你真的要放张睁大眼睛来选对一个人？因为各位可以看到这九月期指的这一波行情里面，我说了这边要拉近一点来。当时8月28号啊，我们早盘是在7714去放空啊，但是我说了，
为什么我能帮助你？因为我们做错行情，我们会反手。7714虽然空在地下室，但7730我们开始反手做多，接下来就顺势的一路往上做多7812，顺势的往上做多7846、7894、7906、8105、8135，得到这样的一个结果啊。这是九月期指我们最佳的一个代表作、啊。当然，我不是要告诉你我多厉害，我只是要告诉你我的观念，因为比你正确，所以在这一波行情里面，我知道要带领的家族成员来做这7笔多单，所以我说我为什么能够帮你？因为我不赌运气啊，我任何一笔交易我都会善设停损啊，我绝对不会像你一样凹单啊。那做对方向的时候，我敢的去加码扩大价差，真的是这样吗？来，这个叫什么？做对方向，涨上去再做多，再涨上去再做多，一路加加加，加到最后一笔，它叫8135。那当时我也解释过了，为什么在8168出掉？因为我们的波段指标在当时啊，8168它出现卖出讯号，所以呢，我也不是因为我个人的感觉而去出清掉这七笔的多单。那后来指标虽然翻空，它又在昨天呢8214再度翻多嘛。这个你昨天有看我节目都知道嘛，所以这七笔多单，它的来龙去脉，你只要在这段时间有看我节目的，哦，我证明了第二件事情，做对方向，我敢加码扩大价差，你看是不是观念正确？你看是不是顺势操作？你看是不是大赚小赔？怎么说？当时你看哦，我们7714的空单，全部在7730反手做多，是不是有小赔？一口单是赔16点。两口单是赔32点，可是后面呢，因为我们观念正确而顺势操作，自然大赚小赔。那你有没有再接着检讨一下自己的操作？明天就要结算了，为什么这一波行情你会输那么惨？因为你犯了散户的通病。这波行情当你空在7700、7800的时候，明明就已经错了，可是呢，当时你不以为然，因为你只有赔一点点，你心里面就想再看一下好了。你是不是这样？空在7700、7800，当时赔个几十点。啊，不过看一好啊啦，应该连咪都回等啊，自我安慰，或者是看别台看空的那个分析师的节目，这是很多散户的一个通病啊。接下来第二点，大行情你真的严重看错的时候，已经起到这么多啊，应该没够起了吧？已经涨这么多了，应该不会再涨了吧？这散户的严重的一个通病啊。啊，接下来你又开始继续去看那些看空的分析师的节目，听一听之后觉得很舒服，应该不会再赔了。等到明天要结算了，大错发生，你该怎么办？你砍不下手，大赔出场，是不是这样呢？所以我说啊，这波行情你有受伤的，我也知道你赔很多了。来，受伤的投资朋友，呼朋又引伴，负担省一半，好好留意中场的资讯，我想这绝对是最大的一个帮助。那该怎么做呢？请留意中场休息资讯，我们休息一下。民国55年，全台国小每班约52个学生，当时约20个年轻人抚养一个老人。民国101年，全台国小平均一班约25人。预计民国111年，约4个年轻人需抚养一个老人。随着社会的变迁，少子女化与高龄化已影响年金制度发展。谈及下一代，请支持年金制度改革。送，请假送。曾老师中秋节大放送。曾老师中秋节送给投资朋友，两人同行只收一人费用。迎战10月即止，两人同行只收一人费用，只有中秋。请速拨02-2578-3777，2578-3777。爱之味快乐健康奶，改善肠道健康，降低坏胆固醇，解除肠道危机，远离疾病。爱之味快乐健康奶，桃田永思思，美国进口原料，最新 PEACE 认证通过，会退休，会止疼，思思解痛加强定。曾老师说，期货是现货新型指标，掌握多空方向才能战胜市场。
我们拥有一套快、狠、准操盘系统，帮助投资人快速累积财富。快，多空利看，机不可失；狠，顺势加码，推升获益；准，停利停损，确保不失。想要战胜期货，选最好的曾老师，请速拨打02-2578-3777，02-2578-3777。饕餮永思思，美国进口原料，最新 PEACE 认证通过。会退休，会止疼，丝丝解痛加强定。送，请假送。曾老师中秋节大放送，曾老师中秋节送给投资朋友，两人同行只收一人费用。迎战10月旗帜，两人同行只收一人费用，只有中秋。请速拨02-2578-3777，02-2578-3777。乌溜溜，嘟嘟嘟啦啦啦，嘟嘟啦啦啦啦，嘟嘟嘟啦啦啦。五六六洗发乳，添加女王蜂乳，让秀发像女王般乌亮柔顺。五六六洗发乳，乌溜溜。您现在收看的是中华财经台。欢迎回到节目现场。那么在这一波行情呢，明天九月期就要结算了。这一次曾老师所推的这个呼朋又引伴，负担省一半，这样的一个活动其实受到了很热烈的一个回响。因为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其实很多人都知道已经呢，曾老师已经帮你们呢的荷包精打细算了，所以受到很热烈的回响，很多人也竖起大拇指说赞。那当然呢，还有很多人不知道这到底是什么意思。今天呢，你可以透过这个中场的一个资讯好好来了解一下。为什么要了解一下？因为我相信你有在做期指的，在这一波行情你有受伤的，你不可能说十月不再操作。第一公你真正输甲真正无钱啊，决定咧要离开这个江湖，那另当别论。只要你还有想要翻身的，还想要在东山再起的，你一定要又选对一个观念正确的人，而不是那个为了空而空的老师啊。这一波这样的行情一整路下来，一整路上来才对，一整路上来那些死空头的老师啊，你自己去看他节目，你敢不敢看下落？刚才看一个节目对走，后面聊到鬼裤底啊！你敢不继续看这人的节目？那我知道嘛，这些人他们就死空头嘛，行情涨也在空，行情跌也在空，什么时候都在空，只压一边，那能不能帮助到你？那绝对不行的。你只要找到一个观念正确、操作灵活的人，才能够真正的帮助你。来看一下今天的操作。我说今天的操作呢，我们呢，虽然只有小涨8点，那个真的是不足挂齿、塞牙缝哎。但是这证明了一件事情，你只要观念正确，哦，不要死多头、死空头，好事情就会不断的发生。你来看一下，今天小涨8点嘛，那昨天你看，我们也是跟随着我们的这一道程式交易，做了两笔多单，昨天一共涨了172点。那再放大这一波行情，整个为什么知道要做多继续流畅？因为我们有个明确的依据啊，就是它。仙人指路实战系统啊，8月29号那一天，我待会给各位看我们的波段指标是不是就开始站在多方，一路到8168，它也出现翻空讯号。所以这一波行情呢，我们扎扎实实的，并没有去摸头部就放空，没有啊，而是顺势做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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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从7700一路做多到8100，一路做多上来，这才是真正顺势操作，也才是真正观念正确的一个操作啊。而为什么知道这样做？我说了。因为曾老师用了一套好武器，想不抢都很困难。今天，哦，这边拉近一点，之前8168平仓的原因就在这里。那现在呢？8214，昨天我就宣告他又翻多了，不动如山。今天一样，各位可以看到，虽然今天开低，他没有因为盘势的震荡而被洗出场，还是一样不动如山。看一下之前的哦，为什么我们知道要这一波行情要做多上来？8月28号开始做多上来。当时啊，整个波段指标啊都站在多方，我还公开在节目上告诉你，7816咧，它就翻多嘛，
九月三号那天才平一口嘛，一口续报嘛，一路到八一六八，也就是九月十三号特写，有没有？我们是完全按照指标来操作，所以我说你根本不需要有太多个人的一个想法跟立场，你只要拥有一套够强的武器的话，你想要不强都很困难，对不对？那昨天也讲了，九月十六号啊，波段再度翻多，这昨天节目就讲了。那到今天我也给你看过了，目前还是正在多方啊。所以为什么曾老师呢？这一波行情到明天啊，我们的八千二的选择权要留仓，要拼结算，因为我们完全呢是有凭有据的，绝对不是说曾老师呢，哦看好这个行，哎凭感觉觉得它会涨而去做多，或者说凭感觉想去空它就去空它，绝对不是这样。好，因为我的操作我一直强调，我是按照科学的方式，是有纪律的操作方式。所以在这一波行情呢，你就算再怎么不甘愿，我说了明天呢就要结算了，大家要算总账了。好，明天就要结算了，这一波行情你有受重伤的，我真的苦口婆心的劝你，好好利用这一次这样一个活动。哦，该帮你节省的，曾老师知道你输很惨，该帮你节省的，我已经想尽办法帮你节省了。好好的留意中场休息的资讯，最后你要好好想清楚啊，你到底该跟一个什么样的人啊，才能够帮助你东山再起啊？想清楚你的下一步动作，明天见，谢谢各位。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Relax in your eco sister. 免插电不浪费水，除氯抑菌。凯撒 is water 抑菌输饮机，凯撒卫浴。送，请假送。曾老师中秋节大放送。曾老师中秋节送给投资朋友，两人同行只收一人费用。迎战十月旗帜，两人同行只收一人费用，只有中秋。请速拨02-2578-3777，2578-3777。撒啦撒啦，上一个啦！撒啦撒啦，上来啦！想想让你无法招架。撒啦撒啦，撒啦撒啦，上来啦！暖暖好想偷亲一下。撒啦撒啦，撒啦撒啦，上来啦！情不自禁爱上他。撒啦撒啦，沐浴乳。曾老师说，期货是现货先行指标，掌握多空方向才能战胜市场。我们拥有一套快、狠、准操盘系统，帮助投资人快速累积财富。快，多空立判，机不可失；狠，顺势加码，推升获益；准，停利停损，确保不失。想要战胜期货，选最好的曾老师，请速拨打02-2578-3777，02-2578-3777。喝五六六约会吧，年轻漂亮。五六六染发霜不止没有化学成分 PPD， 更添加天然植物精华。我头发乌金，美搭搭，美笑笑，主人个笑脸，不止漂亮，更加开心。五六六约会吧，开心漂亮，送，请假送，曾老师中。